曾經，這裏被稱為東方之珠，是無數人夢寐以求的淘金天堂。但誰能想到，僅僅過了30年，風水輪流轉，這座城市竟然被本地人自嘲為賺錢地獄。每當週末的陽光駛向羅湖、落馬洲和福田口岸，一場震撼人心的大逃亡就開始了。就在剛剛過去的1個月裏，北上的香港居民人次突破了500萬，而那張傳遍全網的照片，130萬人塞爆深圳商場的背後，隱藏着一個令人心酸又無奈的真相。今天我們不談那些宏大的經濟數據，只聊聊普通老百姓口袋裏的真金白銀，看看這場跨越深圳河的生存遷徙，究竟是因何而起，又預示着怎樣的未來。30年前，香港是內地人眼中的發達代名詞。那時候，深圳還只是一片工地，而香港的維多利亞港早已霓虹閃爍，工資是內地的數十倍。那是一個只要肯幹就能出頭的時代。然而，時間來到2026年的今天，一切都變了。當你走在旺角的街頭，雖然依舊人頭凍，但如果你仔細觀察，會發現不少店鋪門口貼着結業清貨的標語。曾經最繁華的銅鑼灣，到了晚上9點，原本應該是燈火通明，現在卻顯得有些冷清。與此同時，深圳的龍華、一方城、山姆超市卻被操着廣東話的香港人徹底佔領了。為什麼會這樣？答案其實很簡單，也很殘酷。香港的生存成本已經高到了一種病態的地步。在香港，吃一碗平平無奇的雲吞麵，可能要50塊港幣。如果你想加一碟青菜、一杯凍檸茶，這頓午餐輕易就會突破100塊。而同樣的100塊人民幣，在深圳可以吃一頓豐富的烤魚套餐，甚至還能剩下一半錢去喝一杯頂級的手打檸檬茶。這不僅僅是物價的差距，更是生存質量的天壤之別。對於很多香港的年輕家庭來說，在本地生活就像是在一個巨大的離心機裏，不停地旋轉，卻永遠無法着陸。每個月拿到的薪水，一大半都要上繳給房東或者是銀行的按揭貸款，剩下的錢，面對全球最高的物價水平，只能勉強維持生計。當賺錢地獄這個詞開始在網絡上瘋傳時，它不只是一句自嘲，更是集體焦慮的爆發。於是，北上成了一種出口，一種逃離高壓窩的逸壓閥。這130萬人的北上逃難，首當其衝的體現就在消費習慣的徹底逆轉。曾幾何時，香港人是以挑剔著稱的，他們追求品牌，看重品質。但現在，他們在深圳的山姆超市裏瘋狂掃貨，一人拖着2個巨大的行李箱，裝滿了麵包、雞蛋、洗衣液，甚至是衛生紙。為什麼要跨越邊境去買衛生紙？因為算上匯率和單價，深圳的價格比香港便宜了整整1/3。對於一個月薪2-3萬的基層家庭來說，一個月下來，光是生活雜費就能省下4-5千塊。這4-5千塊在香港可能是2-3天的房貸，但在普通人的眼裏，這就是全家人的尊嚴。而且服務態度的反差，更是給了香港本地商業沉重的一擊。去過香港旅遊或者是生活的人都知道，在那裏的茶餐廳吃飯，往往要面臨快節奏的洗禮。服務員的手腳很快，但臉色往往很沉重。如果你坐得久了一點，或者是點餐稍微慢了一點，迎面而來的可能就是一個白眼。但在深圳，你進門的一刻聽到的是熱情的歡迎，用餐間隙有人主動加水，走的時候還會被送上微笑。這種當上帝的感覺，在香港的高壓環境下，早已成了奢侈品。這種風水輪流轉的背後，是兩地產業結構的深刻變革。香港長久以來依賴房地產和金融業，導致了產業的過度單一。高地價策略雖然為政府帶來了收入，但也像一個巨大的吸血鬼，吸乾了各行各業的利潤。一個年輕人創業，首先要面對的就是每個月數萬塊的店鋪租金，這還沒算上人工和物料成本。而在深圳，科技和製造業的崛起，帶來了極其發達的物流體系和供應鏈優勢。同樣一瓶水，
在深圳生產、銷售、配送每一個環節都因為規模效應而變得極其廉價且高效。不僅如此，醫療領域的北上亦更是揭露了更深層次的無奈。在香港的公立醫院，想做一個磁共振成像檢查，排隊時間往往要以月甚至年來計算。如果你想去私立醫院，那昂貴的費用足以讓普通中產家庭破產。而在深圳的三甲醫院，你只需要提前在手機上預約，當天就能做檢查，第二天就能拿到報告。更不用說牙科了，現在深圳的牙科診所裏，一半以上的客人都講着粵語。種一顆牙在香港要2、3萬，在深圳可能只要4、5千，而且服務環境更好，設備更先進。在健康面前，邊界線變得模糊了，百姓的心中有一杆秤。有人可能會問，香港的薪資水平不是還很高嗎？沒錯，香港的入職薪酬平均在18000到22000港幣左右，相比內地確實高出一截。但問題在於，如果你的一半工資要交房租，剩下的一半要應付高昂的交通和餐飲，你算剩下什麼？這種高收入、零儲蓄的生活方式，讓很多人感到絕望。反觀深圳，雖然工資平均水平略低，但物價和房租的組合，讓生存壓力變得相對可控。越來越多的香港年輕人選擇在深圳租房，在香港上班，每天往返4、5個小時在路上。這種雙城生活的苦澀，只有身處其中的人才得體會。這場逃難潮的背後，還反映了資本的嗅覺。香港的本土商家現在面臨着空前的壓力。以前是內地人來香港買奢侈品，現在是香港人去內地買日用品。這種攻守姿勢的逆轉，讓很多老牌香港企業措手不及。他們習慣了躺着賺錢，習慣了不需要改進服務就能客似雲來。當競爭真的降臨時，他們發現自己除了降價，竟然毫無還手之力。可是，在租金和人工不降的情況下，降價就意味着虧本。這就是一個死循環。30年的時間，足以改變很多事情。曾經的深圳是香港的後花園，是加工工廠，是窮親戚。現在的深圳是科技中心，是消遣勝地，是救命稻草。這種角色的互換，本質上是區域發展失衡後的重新對沖。香港如果不能解決高地價帶來的成本畸形，不能打破地產霸權對社會資源的壟斷，那麼賺錢地獄的標籤恐怕很難撕掉。當我們看到130萬人北上的時候，不應該只看到熱鬧，更應該看到那是普通人在用腳投票。他們要的並不多，只是一個吃得起飯、看得了病、住得起房的平凡生活。在時代的大潮面前，任何宏大的敘事都比不上老百姓碗裏的那口熱湯。香港的風水是否還能轉回來？這取決於這座城市是否還有勇氣去割捨那些畸形的利益鏈條。夜幕降臨，深港大橋上的燈光如一條長龍，一邊是香港高聳入雲、房價驚人的摩天大樓，另一邊是深圳燈火闌珊、充滿生活氣息的食肆商場。這條河曾經是分界線，現在更像是一條生命線。對於那130萬人來說，北上不是背叛，而是為了更好地活下去。30年的風水輪流轉，告訴我們一個最樸素的真理：誰能讓百姓生活得更好，誰才是真正的福地。在這種大環境下，我們看到的不僅是人的流動，更是文化的融合。香港人開始學習使用支付寶和微信支付，開始習慣在美團上點外賣，甚至開始追內地的電視劇。這種全方位的滲透，是以前任何政策都難以達到的效果。生存的本能，讓大家主動去擁抱那個曾經覺得有些陌生的地方，而深圳也以極大的包容性接納了這些鄰居。這種互補，或許才是大灣區未來真正的希望所在。回看這場轉變，我們不禁感慨，城市競爭的下半場，拼的不再是誰的摩天大樓更高，而是誰的生存成本更低，社會效率更高，服務心態更謙卑。香港
這座曾經創造過無數奇蹟的城市，現在正處於一個重大的歷史十字路口。是繼續在高成本的幻夢裏沉睡，還是果斷轉身，重拾實幹精神？這不僅僅是政府要思考的問題，更是每一個生活在這片土地上的居民，在每一次北上的旅程中，都在尋找的答案。當我們談論這場北上潮時，不能忽視的一個細節是，參與其中的人群正在發生質的變化。早期可能更多是為了省錢的老年人，但現在你會看見背着名牌包的中產家庭，穿着時尚的年輕情侶，甚至是外籍居民。他們不再覺得北上是一件丟臉或者低端的事情，反而將其看作是一種精明的現代的生活方式。在深圳的咖啡館裏，經常能聽到夾雜着英語和粵語的談話，討論着哪裏的按摩技術更好，哪裏的火鍋最正宗。這種認知的翻轉，對香港本地商業的衝擊是毀滅性的。當高端消費群體也開始流失，香港那些依靠高日價生存的餐廳和商場就徹底失去了支柱。這也是為什麼現在香港政府急於推行夜繽紛等活動，試圖留住本地消費。但效果似乎並不理想，因為核心問題沒解決價格。只要香港的租金成本不下降，物價就永遠沒法和深圳競爭。這是一個硬傷，一個讓無數經營者夜不能寐的硬傷。我們再來看看那些留守在香港的商家，他們有的在苦苦支撐，有的在嘗試轉型。有些餐廳開始模仿深圳的服務模式，提供免費的零食和熱情周到的服務。有些商場開始引進內地的熱門品牌，比如喜茶、奈雪、海底撈，試圖把香港人留在家門口消費。但尷尬的是，同樣的品牌在香港的價格往往要貴上1倍，服務質量的差距依然存在。這種降維打擊，讓香港本地商家感到前所未有的挫敗感。與此同時，物流行業的變革也推波助瀾。現在的跨境集運變得異常發達，香港人在淘寶上下單，2-3天後就能在樓下的取件點拿到包裹，運費便宜得驚人。這直接導致了香港本地零售業的進一步萎縮。既然網購又便宜又方便，為什麼還要出門去忍受那些昂貴且服務不好的實體店呢？這種消費模式的徹底崩塌，正在重塑香港的街頭風貌。這種現象背後，其實也反映了香港社會的一種結構性焦慮。長期以來，香港社會形成了一種房產至上的價值觀，大家努力工作就是為了買房。但當房價開始鬆動，而生活成本依然高企時，這種價值觀就崩塌了。年輕人發現，即便自己再努力，可能一輩子也買不起那幾百尺的小房子。那為什麼不把錢花在當下，花在能讓自己開心的地方呢？於是，北上消費成了一種心理補償，一種對高壓生活的無聲反抗。我們在觀察這場130萬人的遷徙時，還得注意到一個現象，那就是跨境醫療的常態化。除了前面提到的牙科和體檢，現在甚至連一些非緊急的手術，香港人都願意回內地做。這不僅是因為價格，更是因為技術的進步。在很多領域，內地大型3甲醫院的設備和病例積累已經遠超香港。這種信任感的建立，是過去30年來最重大的變化之一。曾經，香港醫療是專業和高端的象徵，現在它更多被看作是昂貴和低效的代表。這種風水輪流轉不僅僅體現在經濟上，更體現在心態上。30年前，香港人看內地帶着一種優越感，現在這種優越感正在迅速轉化為一種焦慮感，甚至是失落感。當他們發現在深圳可以享受到更好的服務、更先進的科技、更舒適的環境時，那種心理落差是巨大的。這種落差促使他們去反思，去尋找新的出路。這也給了我們一個啟示：沒有任何一個城市的優勢是永恆的。如果不與時俱進，如果不關注民生，再輝煌的城市也會淪為賺錢地獄。香港的教訓是深刻的，它告訴我們，當房地產過度綁架了經濟，
當生活成本超過了普通人的承受極限，這座城市的活力就會慢慢枯竭。而人的流動就是最真實的情與表。未來，香港和深圳的界限只會越來越模糊。這不再是一個誰吃掉誰的問題，而是一個如何深度融合、取長補短的問題。香港需要利用深圳的成本優勢和產業配套來激活自己的創新，而深圳也可以借鑒香港的國際化視野和制度經驗。但這一切的前提是香港必須放低身段，正視自己的問題，不再沉溺於過去的輝煌。當我們再次看到那130萬人在邊境口岸排起長隊時，我們應該多一份理解。那不是在逃避，而是在尋找生活的希望。在那擁擠的人潮中，有年輕的父母，有白髮的老人，有懷取夢想的青年。他們每走一步，都是在為自己的生活尋找更好的可能。這場30年風水輪流轉的戲碼，還遠遠沒有結束。它像一面鏡子，映照出時代的變遷和命運的無常。對於香港來說，淪為賺錢地獄是一個危險的信號，但也是一個重生的契機。只有打碎舊的枷鎖，才能迎來新的曙光。而對於我們每一個普通人來說，無論環境如何變化，追求更好生活的腳步永遠不會停止。回望過去，那條深圳河見證了太多的故事。從當年的逃港潮到今天的北上潮，方向變了，但內核沒變，那就是對幸福生活的渴望。歷史總是驚人的相似，卻又在不斷地回旋和演進。今天我們聊的這些真相，或許聽起來有些扎心，但這就是現實。只有敢於直面現實，才能找到解決問題的路徑。在那130萬人的背後，是一個個鮮活的家庭，是一次次真實的選擇。他們的故事，就是這座城市、這個時代最真實的寫照。風水輪流轉，轉動的是運勢，不變的是人心。讓我們期待，在不久的將來，香港能夠重新找回自己的定位，不再是那個令人望而生畏的地獄，而是一個真正能讓人安居樂業、重現輝煌的東方之珠。在接下來的幾年裏，我們可能會看到更多的政策出台，旨在加強兩地的互通，比如更便捷的通關程序、更完善的跨境醫療保障，甚至是稅收政策的協調。這些都是為了順應這股不可逆轉的大勢。當生活成本不再是阻礙，當人的流動變得像呼吸一樣自然，這片土地的潛力才會被真正釋放出來。我們也注意到，不少香港的創業者開始將目光投向深圳，他們在那裏租下寬敞的辦公室，僱傭專業的技術團隊，利用內地龐大的市場來實現自己的夢想。這是一種更高層次的北上，是智力的對流，是價值的重新發現。這種現象告訴我們，香港的生命力依然存在，只是它需要一個更大的舞台，一個更合理的成本結構。而對於深圳而言，這130萬香港人的到來，既是機遇也是挑戰。它帶來了巨大的消費力，也對城市的公共服務提出了更高的要求。如何管理好這種跨城的生活流動？如何讓兩地居民和諧共處？如何保持自己的競爭優勢？同樣是深圳需要面對的課題。在這個過程中，最受益的無疑是那些敢於嘗試、敏銳捕捉機會的普通人。他們不再受限於一座城市、一個身份，而是在整個大灣區的範圍內優化自己的資源配置。在香港賺錢，在深圳花錢，在香港對接國際，在深圳落實生產。這種靈活的生活方式，正在成為新一代大灣區人的標準配備。這場逃難真相的踢爆，其實是給所有人敲響了警鐘。不要忽視細微的變化，不要傲慢地對待市場。當風向改變時，最先感知到的往往是那些最底層、最平凡的人。他們的每一次選擇，匯聚成了一股不可阻擋的時代洪流，推着社會向前走。30年前，我們站在羅湖橋頭，看着對岸的繁華。30年後，我們依舊站在橋頭，只是心情和方向都已截然不同。這就是歷史的魅力，
也是生活的殘酷與精彩。香港加油，深圳加油！在這個風水輪流轉的時代，願每個人都能找到屬於自己的避風港，願每一份努力都不被辜負。讓我們記住這130萬人的背影，他們不是歷史的棄兒，而是時代的先驅。他們用自己的行動寫下了一篇關於生存、關於選擇、關於希望的宏大篇章，而這篇章的每一行都充滿了普通人對美好生活的執着追求，這才是最動人的真相。當我們深入剖析香港為何淪為賺錢地獄時，不得不提到那種深入骨髓的競爭文化。在香港，從小學開始，孩子們就捲入了一場名為贏在起跑線的戰爭。這種壓力伴隨着他們進入職場，演變成無休止的加班和對失業的極度恐懼。而這種恐懼又被高昂的房貸進一步放大。每個人都像是在一台永不停歇的跑步機上，只要稍一停頓，就會被甩得粉身碎骨。相比之下，深圳雖然也有競爭，也有內卷，但那裡的生活層次更為豐富。你可以選擇在南山區的科技公司拼命，也可以選擇在寶安區的小巷裡享受一份廉價而美味的宵夜。深圳提供了一種緩衝地帶，讓人在高強度的工作之餘，還能找到一絲生活的氣息。這對於長期處於高壓狀態的香港人來說，無疑具有致命的吸引力。而且，科技的賦能讓這種北上變得極其順滑。以前去深圳要換匯，要買地圖，要擔心語言不通。現在一部手機走天下。香港人熟練地用地圖軟件導航，用大眾點評找餐廳，用小紅書看攻略。這種技術的同頻，消解了地理上的邊界感，讓深圳變成了香港人的第二生活圈。我們還要看到，這種大規模的人群流動，正在倒逼香港進行一場深刻的自我革命。本地的零售商、地產商，甚至是政府部門，都開始意識到原有的那一套模式行不通了。如果再不改變，香港就真的會失去它的光芒。這種壓力是痛苦的，但也是必要的。只有經歷過陣痛，才能迎來新生。我們不應該悲觀地看待香港的現狀。雖然目前面臨重重困難，但香港的底蘊還在。它的法治環境，它的國際連通性，它專業的服務人才，依然是無可替代的資產。現在的問題是如何把這些優勢與低成本、高效率的環境結合起來。這需要智慧，更需要勇氣。那一張張在深圳商場裏開懷大笑的臉龐，就是對未來最好的預告。當兩地的生活水平趨於平衡，當流動變得不再困難，所謂的賺錢地獄也會慢慢消失。取而代之的是一個更具活力、更具包容性的整體。這130萬人的北上，其實是在為這種未來提前探路。30年的時間，香港從巔峰跌落，又在陣痛中尋找新的方向。深圳從廢墟中崛起，又在發展中展現出溫情。這兩座城市的命運早已緊緊交織在一起。風水輪流轉，轉出的是一個新的格局，一個屬於普通人的更有溫度的時代。在結束今天的故事之前，我們再看一眼那忙碌的口岸。每一次閘機的開合，都是命運的跳動。這場關於生存與希望的遷徙，還在繼續。它提醒着我們，無論城市如何變遷，生活的本質永遠是那樣質樸而真實。感謝這130萬人的選擇，讓我們看到了一個更加真實、更加多元的香港和深圳。在這個飛速發展的時代，沒有人能獨善其身，也沒有城市能永遠領先。唯有保持謙卑，關注民生，才能在風水輪轉中立於不敗之地。香港的未來不在於重現30年前的輝煌，而在於能否在新的時代背景下，創造出一個讓普通人感到幸福、感到尊嚴的新香港。那些在深圳街頭漫步的香港人，他們帶走的不僅是廉價的商品，更是一份久違的輕鬆和愉悅。當他們帶着這份心情回到香港，
也一定會把這份改變的種子播撒在香港的土地上。這就是流動的力量，這就是融合的希望。30年風水輪流轉，這不是一個終點，而是一個起點。它讓我們重新思考什麼是真正的成功，什麼是真正的幸福。是那些冷冰冰的地產數據，還是老百姓臉上真誠的笑容？答案已經不言而喻。130萬人的北上逃難，其實是一場盛大的覺醒。它踢爆了高生活成本的謊言，揭露了生存的無奈，但也指明了通往未來的路。讓我們共同見證這場偉大的變遷。願每一座城市都能成為人們心中的福地，願每一個努力生活的人都能被溫柔對待。在這片土地上，故事永遠在發生，奇蹟也永遠在孕育。30年後，或許我們又會講起一段新的風水輪流轉的故事。但無論如何，請記住2026年的這個時刻，記住這130萬人的選擇，因為這就是歷史最真實的脈動。香港的未來不在別處，就在這每一天的北上與南下之中，就在這不斷的交流與融合之中。當偏見消除，當隔閡打破，當兩地真正心連心，那時的香港必將迎來真正的持久的繁榮。而那時，我們或許不再需要用逃難這個詞，因為家門口就是天堂，遠方也是故鄉。讓我們帶着這份感悟，繼續前行。在生活的海洋裏，每個人都是自己的船長。無論風向往哪裏吹，只要我們心中有光，腳下有路，就一定能抵達幸福的彼岸。30年風水輪流轉，轉出的是機遇，轉出的是未來，更轉出了我們對生活最深沉的愛。